1、2、3、4。花啊花，香味随风吹，等待有心的人来陪。唔惊风，唔惊雪，甘愿为着暂时的美丽。花啊花，摇头搁摆尾，等待有缘的人来陪。望天笑，望天飞，欣赏这一切。1、2、3。毋惊路途是会拼，犹原点点开伫遮，就算花蕊谢，不再红，甘愿等清芳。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大家好，我是岳云老师。今仔日要介绍给大家这首歌是呢去年8点档连续剧的主题歌《花啊花》这首歌呢原唱呢是黄以玲小姐，咱来看这首歌作词作曲拢是陈伟强。这是一首降 B 大调降 B 的那个歌谱上面会写1等于降 B， 简谱1我们写唱什么唱哆那就是说就是反过来看，就是说降 B 这个音找到了这钢琴上降 B 这个音要唱哆，所以这就是降 B 大调。你看降 B 在哪里 ？B。再往左边移一个键，移一个键不是移到 A A 跟 B 的中间有个黑键，所以你要先降到 B， 所以 B 降一个 key 降到哪里？降 B， 降 B 在哪里？这个我上面写阿拉伯数字也 6.5 的这个这个就是呢降 B， 这个音呢比 B 还要低。所以叫降 B， 可是又比 A 高，所以它叫升 A。黑键都有2个名字请大家这个概念要有的了来，我们回到原谱上面来，先把谱拉大。来，我们先把谱给它拉好来，我们从头来咪瑞咪二嗦嗦啦嗦瑞咪二，这个咪灰灰，这个后面这个咪呢不要过去顺，就是咪要唱2拍的意思，3自己1拍，后面一条线也是1拍咪瑞咪二这个咪呢头一个咪脚底下这个3脚底下有没有线？没有，没有线就是1拍旁边又点一点怎么样？这个点叫做附点，附点是前面这个音的一半，前面这个咪我们刚刚说过它是1拍，那这个1点就半拍，所以灰要唱1拍半来咪瑞咪二嗦嗦啦嗦瑞咪二灰灰，香味随风吹。哆啦哆咪瑞瑞哆瑞，再一次哆啦哆咪瑞瑞哆瑞二，等待有心的人来陪，对不对？来吹来。等待有心的人来吹。好，来，我们把2句连起来，来，花啊花，香味随风吹二，等待有心的人来陪，哆西哆西，哆嗦啦嗦。哆西哆西，哆嗦啦嗦，唔惊风，唔惊雪来，唔惊风，唔惊雪，继续瑞
哆瑞咪瑞瑞咪瑞哆瑞二瑞哆。哎，刚才这个灰也是一拍，然后半附点有没有啊？这里感官也是哦，瑞哆瑞咪瑞瑞咪瑞哆瑞，减时的咪的减半拍，时两个音半拍，减时的咪的来。甘愿为着暂时的美丽，甘愿为着暂时的美丽。来，阿姨要插播一下，跟大家报告，岳云老师的台语歌的歌谱。瓜熟只要空音口啊，迄里的标示下面右下角写这个闭，什么意思？闭口音。这个字呢，单台五心，大家做会看麦来，五心心这个是要闭口，心心啊，嘴巴要闭起来，上下念完这个字的时候，上下嘴唇是闭着的。惊哎根本没打开，别说是闭，根本就闭着都没有打开了。惊风，惊水，甘愿听看麦来。甘愿甘愿也要闭口，对不对哈？甘愿为着暂时的美丽。哎，接下来是一个反复记号，两个黑豆豆，一条细黑线，再一条粗黑线，这是个反复记号的终点啊。终点，那我们就回头去找起点在哪里？你家主歌家。好，过来呢，反复我们要唱第二行歌词来，会。啊花又透过百尾，等待有缘的人来陪。来，等待有缘，刚开始是等待有心，心来读看卖来心，一音呢，缘呢，缘缘。所以你这里呢，你要滑音，从 re 滑到 mi， 等待有缘再一次来，等待有缘的人来陪，哆西哆西，嗦嗦啦嗦，哆哆西哆西二。哆嗦啦嗦，望天笑，望天飞，望天笑，望天飞，瑞咪嗦咪瑞哆二三四五六七，欣赏这一切来欣欣要闭口来欣赏这一切，五六七，再一次来欣赏这一切，二三四五六七。好，接下来进入副歌，咪嗦啦瑞咪啦咪啦嗦嗦咪嗦啦瑞咪啦咪啦嗦嗦。来这个呢，惊骆驼死，命有三个音，咪啦，然后拖半拍嗦，然后再命啊，惊骆驼来一起来，惊骆驼死命，骆驼。头啊，这个高这个 re mi 头顶上都有点到更高了，对不对？我们在唱高歌的高音的时候呢，请把嘴巴张开啊，跟我们发声练习一下，下巴往下面拉，托你手拉，肚子的气往下沉啊，那声音就会往上去。惊骆驼死命。好，这个喜你如果行有余力呢，请你要加滑音，喜。惊骆驼死命，再一次，惊骆驼死命，拉嗦拉哆拉嗦瑞咪二三，拉嗦拉哆
拉嗦瑞咪二三，犹原点点开伊伫遮啊，开半拍啊，后壁佫一个嗦一拍啊，才滴啊，犹原点点。点点这两个字都要闭口，所以你个点点后面都有对不对？犹原点点开伫遮，再一次来，犹原点点开啊，这个后面这个嗦呢，你就唱一是什么？开啊开，老师这歌词没有一呀，不是啦。亏的母音什么？亏，它的母音是一啊，那个拉嗦拉要唱亏，那嗦呢要把母音唱出来。拉嗦犹原点点开的家，就像这个家后边的家也母音是什么？啊，它的韵母是啊，家要唱三拍，所以你要把韵母唱出来。犹原点点开的家。好，来，我们从副歌唔惊路途时来。唔惊路途是的命，犹原点点开伫遮。哆来咪咪瑞哆哆瑞啊，这边是咪对不对？咪瑞哆哆瑞咪哆西啊。如果你一下子找不到这个哆，我都是用这个方法咪。这个开的加咪瑞哆哆瑞咪哆西啊，你就快速度快一点反应来，开的加咪瑞哆哆瑞咪哆西，哎，这样抓到了没？来，大家练习看看啊，开的加咪瑞哆哆瑞咪哆西。流星花泪下，不说西啦啦，不再啊，西啦啦，可是它有一个滑音说啦，不再流星哆哆瑞，流星花泪下，不再瑞咪嗦咪哆瑞二三，甘要闭口，甘关灯轻旁，再一次瑞咪嗦咪哆瑞二三。甘关灯轻旁，好，来，我们从副歌来，惊路来，一二三，惊路途是的命，犹原点点开伫遮。流星花泪下，不再甘关灯轻旁，咪嗦啦瑞咪啦咪啦嗦。这一句跟这个唔惊路途死的命呢，旋律99%一样，只有哪里不一样？灰它是咪啊，这个刚刚 A 呢咪咪啦嗦嗦啊，这咪啦嗦会长，好来咪嗦啦瑞咪啦咪啦嗦，咱是命的会长。会咱是命的会长，那会长，会长，搁一摆来。咱是命
诶会长，拉嗦拉哆拉嗦瑞咪二三，心开美丽愿望，心开美丽愿望。好，继续。咪瑞哆西哆西，哦，这单呢吼，这个天相信天若光，雨水红，花蕊会过红，就跟前面不一样了哈。来，前面这一句哈，相信哈的拄则呢，就算花蕊下哆瑞咪哆西啊，这里咪瑞哆哆西，哎，这个是哆瑞，这个咪瑞，相信天那西多啊，这个若哪开天哪更，这个哪呢？哈，这个若呢有滑音要滑进来哦，来，相信天哪更，雨水红，雨水红，拄则是不再红，对不对？不再红，雨水红。瑞咪嗦咪瑞哆二三四，花蕊滑音滑进来，花蕊果红。好，相信天若光来，相信天若光，花水红。花蕊果红三四，好，这样第一遍就唱完了。接下来间奏八小节，反复到哪里？哦，又从头了。花啊花，又头过百尾啊！来，我们来唱第二次。来，我把谱拉好，我们来唱第二次。来，花啊花，有头个摆尾。来，花啊花儿，有头个摆尾。等待有缘的人来陪，望天笑，望天飞，欣赏这一切。有了气，不惊路途是的命。有缘点点开伫这，就算花蕊谢，不再红，甘愿灯清芳。咱是奇妙的花丛，心开美丽愿望，相信天若光，露水红，花蕊果红。好，我们唱第一遍的时候，花蕊会果啊，第二遍要跳这里，对不对？花蕊果，来跳高帽子。二三，相信哎，刚刚这个说过了哈，这个老师歌词打错了，相信天哪光，不是哪天光啦，相信天哪光，露水红，花蕊果红。停。好，那这样子呢，这首歌呢，哦，就给大家介绍完毕了哈。同学们讲，老师，哎，介绍怎么讲啊？介绍咱台语讲小改啊，怎么是少介呀？没错啊，那个台风怎么说？哎，台风那个台语不是讲风台哦，对嘛哈啊，所以不用见怪不用怪啊。来，所以那个这首歌呢。
花啊花，都甲大家小解个遮啊！这首歌呢，原唱是黄义玲，然后作词作曲是陈伟强先生哦。这首歌黄义玲小姐呢唱甲实在足好听，请大家来去 YouTube 频道先甲欣赏一下再转来过来做伙呢听。岳云老师小解咱做回来学习这首歌就会感觉更加有感觉，然后更有那个氛围花啊花，香味随风吹实在真好听感谢大家的这个支持请大家务必到 YouTube 频道给岳云老师呢订阅。按赞一起个打开小铃铛然后新歌贴出来时阵新的教唱影片出来时阵，就会给你通知若是心有余力呢请大家在影片的下呢有一个超级感谢出来个切落去给岳云老师斗内同学问我讲斗内是什么物件？斗内就是给老师赞助啦有大家赞助甲支持这个节目这个频道唔才会当继续落去对吧才会当甲大家小解更加个好听的歌曲来甲大家分享。好，今天今仔日这首呢花啊花，就大家甲大家小解甲答来咱后一摆再会，拜拜，再见，好，さよなら。